Hello，大家早安。今天呢，想要来跟大家实测粉底液，那一样是跟着我一天的 vlog。今天的行程我觉得算一点点小多，对我来讲，因为我很宅。那这次想要实测的粉底液呢，是 Kate 最近新出的这一款粉底液，它叫做零瑕肌密柔雾粉底液。然后想要实测这一款，是因为我想大家最近应该看到很多 KOL。都在烧它，然后我自己真的是对它太感兴趣了，因为现在其实的天气就是闷闷热热的，然后它是主打零厚重，然后高遮瑕又可以控油的效果，所以呢就想要来实测看看到底它是不是真的那么厉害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包装，我觉得它的包装很明显，真的就不是我的菜。然后打开里面是有一个压头的，它的包装整个都是做塑胶的，所以我觉得相较之下就没有那么有质感的感觉。然后粉扑的话，我想要用这个我在大创买的这种抛弃式的粉扑，然后它是说可以干湿两用，因为现在其实都还蛮常出去会2天1夜干嘛的，所以我就想说买这种比较方便，但是因为出去的时候真的很懒，根本就不会化妆，所以这个粉扑就没有用到。我就想说今天来跟大家一起用用看。我刚刚有稍微把它沾湿，但其实我觉得它有点吸不太了什么水，所以好像没什么用。那我刚刚的防晒一样是用 Himi 的这一款真的很好用。然后他们最近好像有全新升级吧，但是我不知道差别在哪里，因为我还没有用过。那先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质地。是完全不会流动的，它推开的时候很明显会感觉到它有一个保湿的成分在，但是因为它其实还蛮粉的，我猜它应该蛮快就会干掉。就它现在挤到我手上大概才1分钟吧，它其实就有一点偏干了。好，那我们赶快上脸，先把你们拉近。最近不知道是因为就是天气变化大，所以脸上长了还蛮多这种，大家有看到这种红印子吗？但它都不是痘痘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好，那我们先从这边开始上，它真的蛮快就干的。这粉扑有够臭的。我现在已经上完半边脸了，然后我觉得它的遮瑕力真的还蛮高的。虽然说你们看我黑眼圈其实没有什么修饰，没有什么遮掉，是因为我不太敢在黑眼圈的部分上太多，因为它真的还蛮快就干掉。我上到现在大概才过2-3分钟，然后我手上的粉底液就都干掉，所以我会建议大家，如果用这一款粉底液的话，真的先挤一点点的用量就好了，就不要挤太多，因为真的会蛮干的。但是其实它刚刚有一点点偏干的时候，我去把它推开也不会说到很难推，因为我上的用量比较薄。就大家如果上粉底液的话，尽量就是轻薄的一层一层的上。然后我自己觉得它用在脸上的感觉很像粉饼，但是它比粉饼再多了一点点保湿的感觉。但其实你们可以看一下，拉近给你们看，其实它用在脸上的妆感是全雾面的。然后刚刚这边说有那个红色的印记嘛，然后现在都被遮掉了。自己会觉得，因为它很雾面，所以其实会有一点点显皮肤纹理。就像我这边如果有颗粒的话，但很明显，其实就会看得出来。然后还有这个是什么法令纹的部分啊？我怎么会有法令纹呢？然后因为眼下的部分，其实我真的不敢上到太多，因为它真的还蛮干的。等一下再另外用遮瑕液，只是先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对比。我自己觉得遮瑕力还蛮高，然后其实还蛮服帖的。其实我妆前保养没有用什么特别保湿的东西，就跟平常一样，但是它是雾面，然后还可以那么服帖，我觉得还蛮厉害的。但是大家要注意，它真的干很快，所以大家真的用量先少少的上脸，就怕不然到时候真的推不开。
然后再来的话，这个粉扑，我觉得这个粉扑还行吧，就是它没有到超好用，但是它也没有到很雷很难用。如果真的2天1夜出去玩应急，然后再保养，不知道选哪一款的话，我觉得这款就是还行啦，还行。然后它好像也没有到很贵，大概100-200块吧。然后里面有14个。然后都是像这样子的大小，然后它有附一个塑胶盒，可以给你外出的时候用。我觉得还行，还不错，就是它没有到超好用，也没有到超难用。然后这一半边脸我是完全没有上什么控油的东西。那这一边呢，因为我想要实测一下，我有新买了一个小东西，在保养的时候发现，这个东西感觉很酷，但是因为我之后想要跟大家拍一下 Get Ready With Me， 所以今天就不给大家看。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，之后可以看一下那一支 Get Ready With Me。那我再给大家看一下它的遮瑕力，好，大家有看到这边有一个还蛮明显的红印子吗？你们看，基本上就遮掉了。好，底妆呢就这样完成了。然后因为我要真的再强调，因为它真的偏干，所以你上在脸上，它真的会还蛮显。如果你脸上的颗粒比较多，或者是脸上的纹理、脸上的线条像这种法令纹比较多的话，它真的会还蛮显你的缺点。大家有看到我这一块其实有一点点太干的那种斑驳的感觉，但是这边其实就不会。不知道为什么，但我觉得还行啦，就没有到很夸张。它上在脸上的感觉真的非常非常的像粉饼。然后我这半边的脸呢，我想要喷定妆喷雾，一样是想要实测一下那一款定妆喷雾。然后之后 Get Ready With Me 也会跟大家分享。不知道我家哪里来的这个 Kiss Me 的资料夹，真的没有在帮他们打广告哦。我刚刚是不是忘记跟大家讲我的肤质？我的肤质是 T 字部位很容易会出油，超级油，然后我两颊跟眼下都是偏干。我居然会忘记讲那么重要的事情。想要定妆，然后我就是脸颊用不控油的蜜粉，然后 T 字部位用控油的蜜粉，这样子下去定妆。这个刷具是 Solon 的 F05， 它其实是火苗打亮刷，但是用来上蜜粉，我觉得还蛮刚好的。还有，我要准备出门了，给大家看一下。上衣是少女人气跟 Miu联名的上衣，然后这件上衣等了还蛮久的，是不是好几个月啊？然后裤子是一件粉红色的格纹裤，我觉得这件非常非常可爱。但是这一件是我跟一个韩货的卖家买的，然后我买了一次之后我就退追踪了，因为这件的质感超级不好，就是它穿上去很刺，完全没有办法久穿的那一种。但是因为这一件将近2000块，所以我就如果不穿的话真的是很浪费，所以还是穿了。但是这件的品质真的很差，然后我就想说，怎么会卖这种东西？然后也没有先讲，所以我就觉得感觉不是很好，所以我就退追踪了，就不是很推荐大家啦。但是它其他品质怎么样，我是不知道，因为我只买过这一件裤子，反正我就退追踪。然后因为要去补习，所以背了一个后背包，然后鞋子想要穿 Nike 的那个叫什么忘记了，好，等一下给你们看，走吧，出门。刚刚底妆完成的时间大概是9点10分，然后现在这边有没有红？然后现在大概10点15，差不多过了1个小时，基本上又没有什么掉啦。才过1个小时，然后我现在出门要来坐捷运了。真的是太热了，我其实已经流一点小汗了。我
现在已经到补习班附近了，然后我已经迟到了，但好像可以那个叫什么保留20分钟，因为就上礼拜上的课我觉得有点难，所以我就有预约要重听。然后刚刚那个马路那边超危险，因为那边车很多，就是一个十字路口，然后那边都是一直闪双黄灯，那叫双黄灯嘛，反正就是一直闪黄灯，然后不知道什么时候可以过，好危险。到了，好喘。我下完课了，现在在台北车站的星光三月，肚子饿，来找饭吃。大家知道台北车站的星光三月很容易被那个叫什么推销吗？就是你只要一走到楼上去，柜哥跟柜姐都在外面，压力很大哎。现在要换黄线，然后我觉得捷运站真的很闷热，就我已经又流汗，然后我脖子这边都是汗。今天最高温好像30度吧，反正我就走在路上，然后在捷运站，就是有一点小流汗这样。然后我刚刚看底妆的部分，其实就只有鼻梁那边，就是压着这一块，它有掉，其他部分其实都蛮完整的。然后我觉得那个就是我早上不是有擦一个，我说想要实测一下那个小东西，我觉得那小东西有一点点厉害，基本上就是有喷定妆喷雾的这一半边脸的妆感其实比较雾一点点，等一下可以给你们出去给你们看一下。我刚刚从捷运站出来了，然后我想要给你们看一下底妆的状态。我觉得好像有一点点变得比较有光泽。这边啦，因为这边没有喷定妆喷雾，然后我觉得那个定妆喷雾还有我用的那个小东西还蛮厉害的。然后额头部分其实有一直流汗，但是好像都没有什么掉哎。然后我看口罩基本上也没有什么，一点点1咪咪，然后最多的部分就是压鼻子的那个部分，所以我鼻子这边可能有被磨掉一点点，但我觉得其他地方好像都蛮完整的。我现在要来做指甲，其实我没有做过指甲，然后这是我第一次做。其实我不太喜欢就是指甲油在手上的感觉，不过我觉得那样子可能在影片里面会比较好看，就有点像化妆一样吧。但我姐跟我讲说做指甲是一个坑，但因为我第一次做，所以我就找了一个大概1000块，我觉得应该算还蛮便宜的吧。然后刚刚在捷运上啊，就是有人他就是把口罩拿下来喝东西啊，然后我就看到我就闪远一点。其实我不太敢讲，就我不知道大家看到这种东西是会不会这样，就是我不敢讲，实在。我终于找到了，它在一个有点奇怪的地方，我要进去喽。
做完了，超级可爱，有够可爱的。来看那个，超可爱。Hello， 大家，我已经做好指甲，回到家了，给你们看一下，秀一下我指甲，超可爱。然后现在的时间呢是5点16分，看到吗？然后我今天早上是9点，差不多也是9点10几分化完底妆的。然后今天的气温最高温是32度。但因为其实现在算是春天，就还不到夏天，真的超级大热天，很炎热。但是我跟你讲，今天一样是超级有够热，就是而且尤其是我觉得捷运站月台真的是太热了。我每次在等捷运的时候，我就是整个流汗，我现在身体超黏，走在路上其实也是大太阳，然后那个口罩蒸汽这样轰轰轰轰的状态下，我刚刚看了一下我的底妆。我觉得很厉害，反倒是我觉得我的那个，大家看到吗？我的睫毛膏太晕掉了，就我下面这边黑黑的，然后不知道大家会不会想要知道我今天用的化妆品？我的眼影是用培丽培拉的这一盘之前有跟大家分享过，然后唇膏是 MAC 的这个子弹唇膏，色号是 Ruby 5，然后。其他的东西的话，我想要之后跟大家拍一集 Get Ready With Me， 然后里面再跟大家分享。但是我没有想到睫毛膏晕掉，你们有看到吗？这边很明显就是有黑黑的，我没有想到因为这个睫毛膏大家都很推，但是用到我脸上居然晕掉了。然后其实我刚刚观察我的底妆，我觉得有没有喷定妆喷雾，好像都没有什么。太大的差别，没有到太大的差别，但是有帮助底妆跟肌肤比较融合，我觉得是有的。但是在定妆、持妆上面好像还好。再来就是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口罩，我真的觉得太厉害了。现在应该也过了9、10、11、12、1、2、3、4、5，将近8个半小时的时间，然后给你们看一下我的口罩。我在外面。就是一直都戴着口罩，然后口罩沾底妆的部分真的是大概超级少，就是真的很明显的地方就只有鼻子这边中心点的位置，然后还有两颊的地方一点点1咪咪而已，真的就是没有很夸张。这口罩很干净我从来没有戴口罩，然后在外面。大概就是8个小时的时间，然后口罩没那么干净，因为这边大家有看到吗？一点点粉痕，不是到很明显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我的脸的状态，就我今天用那个小东西啊，我觉得它很神奇的是，我连用2天下来，它会减少，缩短，延长出油的时间，就比如说我可能本来半个小时就会出油，但它可能可以延长到1个半小时或者是2个小时。然后这个东西我之后也是在 Get Ready With Me 跟大家分享刚是怎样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底妆，这边基本上都很完整，超级完整，就连这边就是刚刚大家看到脸颊部分有一点粉痕。但其实，对焦，但其实大家有看出来吗？感觉完全没脱妆啊，这边也是。但是我必须要说，我觉得它有微微1咪咪的暗沉，不是到非常夸张。然后额头的部分几乎也没什么掉，因为我这边就是有流汗干嘛的嘛，所以。基本上也没什么掉，然后再来就是嘴角的部分。今天唯一拿下口罩的时间就是吃东西的时候，然后擦嘴巴的时候，
大家其实看嘴角一咪咪啊，一咪咪。但基本上妆都还是在，然后再来就是我最会出油的地方，就是我的鼻呀，我的鼻子，其实大家应该看得出来，这边有一点泛油光，但是你们近看我的鼻子哦，妆也没有掉就是只有这边可能因为口罩压着的关系，所以这边有一点点掉，就是比嘴角还要再夸张一点。大家应该很明显的看得出来，这边的妆是有掉一点点，但是鼻子的部分真的是没什么掉然后这边就是有泛油光嘛，我今天完全没有补妆，然后蜜粉的话，下午大概有补一次在额头，我的鼻子也没有补蜜粉哦。那你家里啊？那你家里厉害，就是这一款粉底液真的是很厉害然后我的蜜粉，脸颊蜜粉也没有说用特别持妆或者是特别控油，就其实就是很一般的蜜粉。但是其实大家看得出来，脸颊的部分，我觉得有一点点的干，然后有一点点的显颗粒。但是我觉得在外面9个小时。然后今天天气又很热，然后口罩这样子蒸脸，然后在外面又流汗，等车的时候又流汗，又在户外晒太阳走路，但是其实都没有很久啊，就大概走路可能5到10分钟吧，就都不是很长时间。但是我觉得底妆还可以维持成这样，我真的觉得很厉害。就只有这边泛油光，然后其他地方都很完整。然后我很不满意的是这个睫毛膏，到底是为什么会晕掉呢？我觉得整体来讲，我对这款粉底真的是几百分，我真的觉得它很厉害。但是如果干肌要用这一款的话，我觉得可能会有点太干。我还蛮建议油肌到像我这种混合偏干，或者是你是混合偏油，可以试试看这一款。但是我觉得干肌，如果你要用的话，就是真的要先把保湿做好，因为我觉得我脸颊是有一点点偏干啦，但是我还可以接受，因为它的持妆效果真的很好，而且它也不会到真的超级干，就可能微干吧。推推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，耶！很棒，今天的粉底液我很满意，然后指甲我也很满意，然后今天去补课也有学起来，耶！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点一个喜欢。然后今天用的定妆喷雾，还有那个我觉得很厉害的小东西，之后会在 Get Ready With Me 再跟大家分享。还有这个让我晕妆的睫毛膏，之后也会跟大家分享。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我们今天要去看《咒术回战》，一股油痰。我们在动漫展，感觉好酷哦。